你看啊，你看这打呼噜声音啊特别大，有时候啊这打呼噜打着打着呀就卡住了。这样过了10几秒、20秒后啊，又开始接着打了。打呼噜调理好了，80岁都不显老。打呼噜5年以上经久不愈的，我来教你一个方法，只要1顿饭钱。但是如果你因为便宜不敢相信，非得去花成千上万，那我也不拦着你，毕竟钱是你的，又不是我的。睡觉打呼噜，直接就这么一喷，你是3年的鼾声如雷，5年的憋闷盗汗，还是晨起口干、嗜睡乏力，睡觉打呼噜你都可以试试它，好不好？试试才知道。专喷打呼噜的小白瓶，每晚睡前对准鼻腔一喷，高分子精华精准作用于鼾声所在，润滑呼吸道，缓解打呼噜。正规2类医疗器械产品，点击下方厂家结单，工厂发货，包邮到家。从今天起，福顺堂液体止鼾器开通直接购买渠道，点击下方链接，工厂结单，厂家发货，改善打呼噜的小白瓶，1顿饭钱都不到。打呼噜5年了，打呼噜像打雷，打呼噜经常憋醒。如果您老是呼噜震天，半夜憋醒，晨起口干，白天嗜睡乏力，福顺堂液体止鼾器对准鼻腔，轻轻一按一喷，高分子精华深入鼻腔内部，润滑呼吸道，缓解打呼噜。长期打鼾，呼噜震天，经常半夜憋醒，你不妨试一试，不花冤枉钱，人人用得起。2类医疗器械产品，点击下方查看详情。